虽然19号也是日头赤炎炎，不过因为方便接近，20号开始全台就落大雨。为应验可能的第时强降雨，市长委托先来到三马溪下游段，关心总经费4亿外土库排水分洪工程。因为预估台南的雨量将向上修正到300毫米，所以希望分洪系统会当挺过一关。凡是大旱之后，很可能都有大涝，因此呢，就从明天的这个雨量，可能上修到300公里的这个短延时强降雨，甚至暴雨所以我们希望说能够挺进这一关，能够挺过这一关也能够让我们之前第1期、第2期、第3期的这个分洪系统能够产生效用。因此，排水含小龙带落地，现在当看到只是出减水溪口的水门等相关设施，其他有效改善桂林土库一带等新洪区的饮水。市长嘛进一步强调，切沟的清扫一旦无落实，造成灾害将追究责任。下雨的时候，就是平常你的这个工作防洪工作的一个验收。如果地方没有落实这个防洪工作的话，我们也会来做一个管考。就是说，如果你没有落实侧沟清淤，没有落实一个落叶清扫，到时候因为这个淤积，因为这个落叶而阻碍了排水管道的话，到时候我们还是会追究责任。这波方面虽然有明显的落雨，不过对着解决欠水有还有困难，所以水利局嘛呼吁民众一定要省水，珍惜水资源。台南新闻管制采访报道。